很快医院新番就开播了，看到不少网友都瞄准一些续作，比如史莱姆、梦幻岛、从零开始等。这些续作固然很精彩，但其他新作也不差哦。老白在观看一月新番 PB 的时候，发现以下这些新作蛮不错的，主要出发点从 PB、人设、画质和剧情考虑，挑选了几部老白喜欢的新作，感兴趣可以来了解下。在今年一月新番里，惊悚猎奇类新作有好几部，看起来都蛮不错的，比如 Alice in Deadly School， 校园打丧尸，是不是很刺激啊？这是一部原创动画，围绕某座女校突然出现丧尸袭击学生，而主角如何在满是丧尸的校园生存下来。剧情倒是感觉与学员末世录类似，而人设偏向学员孤岛。看 PB 老白是爱了。除了上述这部惊悚番外，还有这部里世界郊游也属于惊悚猎奇。故事围绕两位女主通过门来到里世界，并探索这个奇妙的世界。然而在里世界里有很多猎奇生物，包括日本都市传说里的一些怪物也都出现在里世界，看着相当刺激。不过从 PV 来看，这部动画的画质不太行，有点让人担忧，其他感觉没什么大问题，具体的等开播再看看。还有这部怪物事变也是一部相当不错的奇幻番，改编自蓝本聪的同名漫画。这部漫画老白还没看过，从 PV 来看相当精彩。在这部动画里有半妖和妖怪，而男主则是半妖，看起来实力很强，剧情走向属于王道热血漫，倒是让老白想起咒术回战，感觉与他有点类似。如果作画 OK 的话，相信播出后应该会火的。在今年一月新番里，自然少不了异世界题材动画，续作不用多说，新作的话有蜘蛛子和五指转生。蜘蛛子的作画看起来一般，五指整体表现都挺不错的。对于五指这部动画，最近看到不少网友都在吹，老白就不去多说了，等出来之后再写推荐吧。还有这部天空侵犯也十分让人期待，类似属于架空战斗，看 PB 发现很精彩，而且番茄汁超多，没想到小破站竟然买了。这部动画改编自漫画，老白是没看过漫画的，但据看过的网友评价，漫画中前期绝对是神作，后期漫画烂尾，但对于动画来讲也就做前期剧情，因此老白是不担心，反而很期待这部战斗番。还有这部 SK8 无限滑板看 PB 也相当不错，让老白瞬间想到飞轮少年。虽说这是一部围绕滑板比赛展开的竞技番，但看了 PB 你会发现这部新番蛮热血的，而且人物色彩给人感觉不错，制作上也 OK。 在一月新番里，老白觉得还是很值得期待一下，或许会给我们带来惊喜。最后则是一部画风清秀的新作，那便是奇蛋物语。看 PB 的时候有两点吸引老白，第一个是画风看起来很不错，而且作画品质很高，第二个就是里面的人设，四位女主各有各的特色，尤其是丽香，爱了爱了。至于剧情上，从简介来看，女主被神秘声音指引找到一枚蛋，这个声音告诉女主，如果想改变世界，就打碎这枚蛋。因为是原创故事，后续剧情也只有等开播才知晓。以上这些新作老白觉得都很不错，在开播后大家也可以去看下，不知看完后有没有你喜欢的动画呢？